星期六下午在将军澳运动场上演中银人寿香港超级联赛赛事，由香港 U23 主场迎战标准流浪。力争打开胜利之门的香港 U23 开赛初段拎到不少优势，七分钟在前场博到罚球，但张俊轩主射被门将卢少奇拖出底线。之后的各球攻势，金文辉头槌解围不远，林乐贤的远射同样无功而还。流浪之后站稳阵脚，十一分钟林家伟斩前，林学希禁区内起脚被颜浩天扑出。六分钟后流浪率先打开纪录，贾思浩接应林家伟的角球禁门顶入，兼且攻入他加盟后的第一球，流浪领先1-0。流浪之后再接再厉，37分钟林家伟开出罚球，金文辉头槌一顶，但今次就过不到颜浩天了。42分钟流浪再下一城，卢君怡左路传中，尾处的林家伟劲射中眉，早年奴门前头槌保中，半场流浪领先香港 U23 两球。流浪下半场没放软手脚，换入刘志乐加强功力，53分钟林廖泰禁区顶轻松射入，流浪赢到3-0。三分钟后林学希右路传中，卢君怡禁区顶飞身顶入，流浪扩大领先优势至4球。流浪之后仲有一次反击机会，林学希传俾祖连奴，但依名巴西前锋射得太正。69分钟卢君怡右路开出个球，香港 U23 球员解围不远，金文辉禁区内大脚抽入，为流浪锦上添花。最终标准流浪以5球大炒香港 U23， 联赛取得2连胜。